云深归处，引歌入梦。云深归处，引歌入梦。宿命之火，赶紧发疯。宿命之火，燃尽发光。天地一息，道法自然。天地一息，道法自然。浮光掠影，任如飞花。玄冥巨力，炼气成钢。玄冥巨力，炼气成钢。炎夏之境宛若仙界，真是叫人流连忘返。好吧，其实是我迷路了。不过不打紧，就让我先静静地欣赏一番。
快，哎，让一让，让一让，让一让。丫头，呀呀个配的，竟然还有帮手。哎呀，我等你很久了，多亏智勇妙计，段某先走一步了啊！哎，替我招待好这几位仙友。几位可能有些误会，在下并不认得刚刚那人。嚯，唐小，按住这里并拖动，可以让你的角色动。点击这里释放技能。释放技能，所以重要的事情我好，我护着他们避到安全的地方，就来寻你。把村子封起来，把村子封起来，我就进去寻。胡闹，你来干什么？添乱吗？七日，我就给你七日的期限，必须出七日。我好，我的掌门大人，那我去去就回。嗨，我觉得他们肯定瞎，你看看这胸，这屁股，明明不对呀！老不正经。不知云深处，一晌贪欢。我似乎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办，可就是想不起来。不过小丫头身上那颗玄冰……喂喂，你那是什么眼神？点击这里，替。
小丫头片子，人没多大，脾气还不小。少侠，你要去哪儿？我可以送你一程。选择。